在海里遛狗是什么体验？大哈士奇坐飞机跨越2000公里来到海南，今天专门给狗子安排一场海上冲浪，看看这狗能不能驾驭冲浪板。你先别撒欢，刚到沙滩就本性暴露。现在就把我们买了，热吧？累吧？还不带我去海里降降温？别走，不要不要！马上啊！这么大的沙滩，你不让我去撒个欢？去吧。是行了，这种感觉，我回来了。走吧，先换上我们的冲浪装备。换上装备，准备上冲浪课了。男人都有狗，狗儿都在那儿。好好听你的课，还好狗不用听课。这堂课我只能打8.5分，因为我有一点无语。没有下海冲浪了。猜猜狗狗是怎么冲浪的？待会儿绝对让你大开眼界。我太熟了！哈哈，人老不行啊！我看我也行，这还能难得了我了？哈哈，加油！哈哈，加油！这还真是划船不用桨，全靠浪啊！看来我俩的课白上了。哈哈，没事，他会拉滑。雪橇线还是适合拉。我们现在给它洗一下，身上都是沙，简单洗一个。明天后天还要下海，还要下海，我能不能上天啊？我们今天只是在海边玩，明天要带一群狗狗坐游艇出海哦。明天我们到底要去玩啥呀？刺激的很。今天6.1只6个月60斤的古牧，听说黑白色的动物都不太正经。要走错了，我们要走错了，我给你们。不是说情绪稳定吗？我是不是走错门了？跟我之前在电视上见的那种多罗斯托一样。我都看不清它叫啥样。那个吓的，我感觉这是多了，别给我洗嘴了。我这样叫了。嘿，搞坏了，你又换新手机了，旧的呢？这都写了。如果有人想养大型犬，那我还是比较推荐古牧的，原因有以下几点：它体型庞大，勇敢刚毅，适合当护卫犬；它性格温顺，友好待人，没有什么攻击性；你看，不敢从沙发吧？它服从性高，勇于挑战，能听懂人话。又是皮子。它会替主人省钱，绳子买最细的就行。总而言之，我还是比较推荐大家养古牧的。真的吗？听说古牧的智商排名在第63位左右，我就不信他。第二哈还憨，视力不好。弟弟还是妹妹？弟弟啊，那它为啥跟着尿？主人说不许它在外面玩太久，上完厕所就带它回家。你们猜猜是为什么？哎，好狗，看到没有？我终于看到你眼睛了。小家伙的嘴巴有点黄胡子，所以今天的狗饭我们以清淡为主。吃饭了。虽然今天没在外面玩太久，但是还没出门我就已经被它遛得精疲力尽了。最恐怖的是它才半岁。少废话！今天遛一只罕见的黑色金毛，来看看和普通金毛有啥不一样。是它吗？哎呦，比干！我的橘黑啊！这可是这家店的董事长，主人专门去国外进修，回来给他开了一家主题面包店。我问一下，你妈妈是金毛还是爸爸是金毛呀？有没有可能都是？它的头好宽啊！你看。头一次见上班这么认真的狗，一直忙着魅惑客人。带它出门，我才知道黑金毛和普通金毛有啥不一样。我以为它背上有根绳子，结果是它的赘肉。刚开始5根巧克力法棍吧，让服务员不用打包了，因为我已经准备开始装了。肯定娘呀，这就是他把我刚刚手勒的哟。今天还有个任务是给他相亲，主人想在评论区给他找个女朋友，但是没说给他找个什么颜色的。把球踢给了我。为了把他拍的好看一点，闺蜜高跟鞋都要跑断了。结果这么爱搞怪，他真的是金毛吗？啥？这是藏獒啊！我怎么炸起来了呀？给那么多狗配过饭，今天可是遇到对手了。把它烧成豆花，馅儿往里搁放，这是大皮儿包大不大？怎么回事啊？啊，这为啥子不吃啊？这上面那么好吃，那是什么？这大概就是主人给他开面包店的原因吧。好狗，哥哥一下啥都不晓得，你只晓得吃面包。听到客人来了，马上就要去招呼。给我的吗？啊，你是要送给我的吗？那必然不是。今天遛一只美国回来的奥姆，出个门手指都被晒坏了。主人说狗狗刚从国外回来，长得像伯恩山，也像边牧。真乖，儿啊，你怎么不懂啊？快过来闻一下。
不是妈妈叫来的，我少见面。你他妈2个是我呀？挺自来熟的，抓紧穿衣出门吧。要去那个地方有几十条狗。啥好地方有几10条狗？到了，是吧？放开就开始追狗。白色的狗子是什么品种来着？这还有个更特别的，有包子知道它叫啥吗？那个小阿拉斯加太可爱了。哦，真想去稀罕小奶狗。手到了，把他手上别过去，坏了，我的眼泪。没事。宝子们出门遛狗一定要注意安全，狗狗们还玩得很嗨，抓紧来医院检查。肉先拜托店员照顾一下。Later， 没得负责哈，这2天就不要剧烈运动哦。没啥大问题，回去继续遛狗。你这个衣服怎么这么脏？你爪子，影子好明显。给狗主人报备一下。没有关系，你回家用洗衣机洗一下就好了。带上了就早点回家吧。到家了。让闺蜜帮你擦个爪爪，脏东西都擦干净。谁干的？洗了衣服再过来配菜，鹌鹑2条鱼，冻干鱼油，龙骨素，再来一个大羊排，取蛋饭嘛，饭后加个大甜点。好吃吧？这还有一个。这个是断头饭吧？今天带粉刺的猫去中医馆，难道宠物也可以看中医吗？主人说他是个中医迷，不知道他的猫也会养生吗？小壮，哎呦，小壮，咋还知道我名字？跑了，养成这样的猫是不一样哎，胆子长这么小。切，谁胆子小了？哎，你先不要千求万动。快下来，有好吃的。软磨硬泡大半天，终于骗下楼了，孩子太好骗了，可以抱抱你吧？只能直接上手了。你这是要把我拐哪儿去？带你去一个有很多小伙伴的地方。你休想，我可不会被一个女人骗2次。我真服了。这是什么表情呢？刚出门还好好的，结果一到医院门口他就……你好，哎呦，跑起来了，一看就是常客。主人平时也会带小壮来看中医，没想到中医的名声都已经传到动物界了。待会儿不会连我一起照吧？他怎么了呀？不是面瘫又不是脑瘫，照我脑袋干什么？不知道小壮的脑子，哦不，小壮的身体怎么样？这猫是怎么看猫的？打哪儿啊？骨头的那个脉，脾胃这一块稍微有点虚的。我也去虚，一把脉什么都知道。它这个毛发就确实是干燥，它这个情况你给它吃一些滋阴的，还要加上其他的一些中药配伍在一起，给它起一个药浴。有这么神奇？不会有诈吧？反正不抓我就行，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我要带他回去啦。咋刚到家就撒泼了？你还好意思问？赶紧讨好一下吧。没吃饭呢。本以为这就哄好了，结果又把他惹生气了。你把碗碗都洗了呀？我把你的活儿都干了，你还不去铲粑粑？过来看一下，这是一盆吗？啥也是啊。大家见过这么粗的猫砂吗？铲完赶紧走。这又是干啥呀？把衣服穿上。妈说你虚，一定要给你穿上。你才虚，你全家都虚。今天遛一只120斤的巨型黑面犬，大黑头，还记得我不？怎么不记得？上次的干巴酸奶把人大爷的翻白眼，你居然还敢来？哎，你干嘛？我操，不是我弄的你啊！看你看，1个月没见，听说他都120斤了，一眨眼的功夫，孩子就学会坐沙发了。你就这样随意的坐上去吧。呀，你实在是太远了。知道自己的。吸取上次的经验，得提前在家消耗他的体力。出去了，我才知道我现在做的都是无用功。今天带他出门，让你们看看能把这大家伙吓到四处乱窜的物种是什么。你这样是不是没吃饭？不要动我手了！我真是劲了，又不高兴，你别叫阿倩了，你叫阿倩吧。你扔我脑袋上了，我请问呢？怎么我还有错了？有问题，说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怎么都这么听他的话？服从性这么高，也太有安全感了，迫不及待要带他出去耍酷了。咋了？沸羊羊。没想到这么大只狗居然害怕小山羊，这传出去可是万人笑啊！他着急了，阿倩好不当锻炼，快带他回去吧。这要是下应激了，都不好意思看 doctor。这确实有点小众了。还没缓过来，就这么可怕吗？看把孩子都吓出人样了，赶紧去给他煮2斤肉缓一缓。这会不会太多了？就奔着补口他吃，好吧？边上留那么大位置干啥？还要加东西。留这么大空，就放2颗软骨素。这么要？来，吃饭，坐，趴下。哎呦，好可哥。是味道没有啊？嚼都不带嚼的。这么大一盘2下就没了。你说了不能让，没有了。来脾气了。咋了？你不理我啦？你黑着脸给谁看？感觉你不给他喂吧，你今天走不了。哪个嘟嘟说声能个说人么仔细？阿倩，我先走了，我还有点事。有一只100斤的大型烈性犬，猜猜为啥今天让闺蜜先进？大壮，你的老熟人来了。
哇哦，好凶残，我好怕。上次来闺蜜差点被咬，不知道孩子啥时候学的装烈性犬吓唬闺蜜了。我进来你咋不笑？哎呀，真个美女！可小屁了，你喜欢我吗？啊？我想，他害羞啦。你见到我怎么没这么娇羞？留下他。什么还有？你要是今天敢凶我，闺蜜都来这么多次了，这关系到底啥时候才能破冰啊？是不是我要跟你一样说话夹一点就好了？张张宝宝，他不敢，他都不会，他都不肯当着你面吃。我来试一下。此时闺蜜不语，只是一味的在旁边抹泪。壮壮，这是你伤害我的第4次了。你要他带你出去玩吗？你要他还是要我？要我。就是因为大壮，你都说我长这样。你俩什么身份？我俩身份给你。谁讨不是一样啊？我还好我不露脸，要不然我咋找得到对象啊？他们看到我都害怕。你这个没有先说说呀。壮壮，咱俩可以休战了不？算了。大壮也不是什么时候都胆小，比如当他遇到了喜欢的妹妹，他就会。可能对壮壮来说，最好的壮感训练就是多见闺蜜壮壮感。我谢谢你。外面还有人在放炮，怕吓到他，早点回来给孩子整点实在的。行，牛肉面条盖上面。怎么我有点想吃？好乖，好吃汤圆。把鱼油来上，挺大张的毛，这么的漂亮，多颗的鱼油。不错啊，小狗狗都要吃的哟。胆小的狗也能吃吗2颗，都在我们橱窗里，好大一盘。大壮，我让你看起来更凶猛一点好不好？这看起来就凶猛多了呢。大壮，是不是还差点啥？舒坦了，大哥。今年6·1至100斤的阿拉斯加。好可爱，你真的好萌啊！走，进来，走吧。从屁股后面看，它就是个座山雕，看。好肥美的屁股。我现在全都已经是翘到可以顶一顶气势。一看主人就把它照顾得特别好。新年就得有个新年的样子，我给你带来个东西，给你装扮一下啊。你给他带了啥呀？你看11妹妹同款，大过年的给她打扮得喜庆点，今天还要带她去个特别的地方。快，你怎么也开始用皮绳了呀？啊，这么温顺的宝宝怎么舍得用披绳呢？现在知道他为啥用披绳了。我感觉我跟不上了，等等我，你脚大了。我觉得我要吃点软骨素了。看萨摩耶在他面前显得好小，你看你个大气。今天出门把雪橇3傻都凑齐了，看这体型就知道为啥阿拉是老大了。你咋跑地上去？烟灰体重和我差不多，不蹲地上他就能把我当雪橇了。我们现在去买饺子洗，回去给他包饺子。还是第一次包狗狗饺子，猜猜和我们吃的有啥不一样？来，我们一起包饺子。哎呀，这个你看我包的好看不？猜哪个是我包的？你心里没点数吗？上锅蒸20分钟就好了，白里透着红，看着还像那么回事。我还要给他加点东西，给他来点鱼油。饺子啦，快来！他好像不吃。你吃吗？我这样子叫生，咋都一个个的喂啊？那你慢慢喂，我先走了。过年上门喂5只猫，看看不跟主人回家的猫都在干啥。Hello， 新年好呀！它们好像不想理你。哇，你们家的氛围好浓呀！主人虽然没带猫咪回家过年，但东西准备得很齐全。怎么这么多奖状啊？我杰出贡献奖，怪不得家里到处都是张嘟嘟。你看财神喵，希望粉丝们也招财进宝，年年好。多啊！直接跑了。他的眼睛怎么在发光？你手里拿着啥？吐到了，你还带了玩具。多，好了，张嘟嘟，你让我摸下嘛。讲得美。我这么高了嘛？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我也还就好哦。今年就必须得见点红似的，还是改变战术，先吃饭吧。点饭饭。我看你是不知天高地厚。果然他吃饭的时候。啊，嘟嘟喊起来好土啊！所以我开2倍拍，让你一个人闻。这不得共享？给嘟嘟了。新年第1万，嘟嘟给的。有多少人是带猫回家过年的？还挺多的。不知道粉丝们是怎么带宠物回家的。他妈妈在看人。嘟嘟，你看你妈妈来了。张嘟嘟啊，你可以给大家说一个新年快乐吗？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，恭喜发财！今天来遛一只超可爱的海盗小金毛。声音变起来。Hello，小金毛。你可真不会来事儿，一来就喊人大名。什么眼神？
走了。这么傲娇的小家伙是有过什么特别的经历吗？我们的眼睛是因为得了青光眼。原来建国不到1岁的时候就因为青光眼失明了。为了保住另一只眼睛，主人只能同意摘除他的其中一个眼球了。一点也不影响你帅。看着为非作歹的样子，你能上沙发吗？这皮沙发应该就是主人为了方便他玩专门挑的吧？走出门了，我要出去大喊曹建国。好，我们出去玩啦！小狗不知道自己没了一只眼睛长什么样，它只知道带它出来玩，会有很多姨姨们夸它可爱，还有嘴碎。曹建国，别在那夸！阿倩，快把他拉走，别都无语了。走回去了，走回家了啊！他来皮啊！走回家。好来皮啊！关键时候还是得靠我。建国的生活非常自律，玩耍、吃饭都有固定的时间点，还有一个专门配饭的地方。这小日子也过得太幸福了吧？配饭，现在个罐头打底，好香啊！除了建国日常的保健品，他妈妈还会花很多时间给他做自制小零食。这是你妈妈亲手给你做的，还是哪里做蜂花粉？蜂花？有人知道狗狗吃蜂花粉的好处吗？要不说建国这孩子招人喜欢呢。吃完饭他还送我个礼物，他妈妈还教他人情世故。这是啥呀？这个是谁呀？怎么有眼睛？这是川建国。今天遛一只特殊的宠物，一开门差点把腿都给我吓软了。有啥吓人的？我先进，总不能养的是老虎。是哪个小宝宝多起来了？你有点调皮了，金毛。这是谁给你搞的皮肤啊？难道是谁？是小豹是不是？你吓我一跳，腿都要给我吓软了，我以为真是老虎呢。这害羞。我只知道主人是设计师，但不知道设计师家的狗居然还是个设计款。好高冷哦，好看。怎么了？你好像不太满意的样子。让狗狗看到它也不知道啥反应。你别说了，我感觉它都要碎掉了。主人肯定是哪吒的粉丝，申小豹和土拨鼠都有了。什么？去玩？这是啥？这是啥嘛？哎呦，我搜索。他是不是怕外面的狗都不跟他玩啊？当时这个表情，我还以为他当真有点自卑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蹭的可是100亿票房电影的热度。哎呦，好乖，大哥两个一起看。本来今天是带他出去找回自信，结果没想到他在人这么多的地方。哇，阿倩，好多人拍你啊！这到底是谁的社会化训练啊？他还在这里享受上了。等会儿你们就知道了，这个场面根本不算啥。我刚刚被记者采访了，还是我粉丝。谁能想到在家那么内敛的狗，出了门不光不社恐，接受采访还知道给笑脸，被邀请街拍，他还知道要冷酷点，啥也不知道，一摸他就笑。这回头率实在是太高了，为了不造成拥挤，我得赶紧把他带走了。从我要带他回家开始。怎么一回来就爬起个脸？但是回来他就爬起个脸，他在外头看戏台很累。我知道了，他根本不讨厌他的皮肤，他是生怕他的皮肤掉色，就不能出去显眼了。有道理。奉天圆顶吃饭，还是只有养他的人才最了解他，知道自家孩子是个显眼包，所以根本不担心他会被排斥，他只会暗爽。好，你自己玩去吧，我走了。哇，你都不理我，我走了。小豹想他哥了。上门遛一只120斤巨型阿拉斯加，哇！好大呀！13，这确实是座山。好了，它不咬人吧？哟，那我洗个手。再大的狗，只要把口水都一带，外貌攻击力直接掉一大半。又吃饭了。怪不得这么多小女生喜欢养巨型犬，抱着一只大熊也太有安全感了。虽然雪山是个彪形大汉，但……手口。哎呦，咋了？他还不摸在我手上哎，有洁癖啊！我头上没有牙结石啊，你看，看嘴巴也不臭，情绪稳定，还有洁癖，好想谈。我亲一个好不好？亲一口嘛，他不好意思。今天太阳好，带他出去补钙，我真怕他现在的平静是装的。家里面可乖了，就这种可就不能暴冲哈。我真的好想骑它上下班，感觉好拉风啊！还好，雪山对狗狗和小朋友们都很友好。这回头率，它也太招人喜欢了吧！我也要骑在它身上。傻孩子鸡狗赖裤蛋。来，你给我拍个照吧。狗如其名，它真的是一座山。看他情绪稳定，我说给他小放一下，没想到他直冲冲的跑去。他去人家那干嘛？要汉堡。还是赶紧回家给孩子饱饱的吃一顿吧。人呢？看你给人家啃这一大口，你给他用小盘子吃饭。120斤啊，不到200斤吗？这还不够他塞牙缝的。人家那是压缩饼干。你别把我当狗骗。大狗的软骨素，90 2克磷虾油1克。我可手。哎呀，又有洁癖，又要摸一下。
好，是情绪好稳定哦，但是我出事了，这个手机过去一扣就没了。你就可以换新手机了，然后就得别撇了，放在那，明年再说。收拾一下，干完最后一件事我就撤了。啥事啊？你还是早点走吧，算我求你的，我有点害臊。